有一袋。猪耳朵要一个是吗？好。要辣椒吗？只有一袋。好。13块烧鸭。猪耳朵要辣椒是吧？稍等哈。那这个。好的。微信收款3元，微信收款13块3元。等一下哈。微信收款13元。等一下一起打包，稍等一下。好，5块，一起33。烧鸭在这边拿，这边放不微出去。信收款33元。帮我拿个33元。拿一盒给我，我给你打包。我伸不到手。这边拿。好，谢谢哈。稍等。要一包。吃什么菜？大家吃什么？谢谢你们，炮仔回来了。对，炮仔回来了，约会回来了。又被你发现了，哎呀，太难了。都没有点秘密了。都没有点秘密了。昨天去哪约会了？肯定是去好玩的地方啊！肯定是去好玩的地方呀！哦，去吃了烤鱼。太热了。手牵手去玩了。还去洗头剪头发啦，洗香香。吃什么菜？吃什么？这是哪个菜？这是什么？烧鸭、烧鹅。烧鹅这个。还有个。烧鹅怎么卖的？41斤。40块1斤啊？对，烧鸭25半只，烧鹅它营养价值高一点，肉会好吃很多。